斯柯达昊锐 EA888发动机，高配 2.0T 版本，发动机声响大。时表公里数，5年前发动机大修过，至今不烧机油。发动机头部的声响主要来源于进气凸轮轴自身的链条轮以及凸轮轴瓦架。我们拆凸轮轴，不打算把链条全部拆掉，我们只拆上半部分。非常奇怪的现象，一边一排液压顶筒都泄压料，估计是近几次机油太差。机油用的太差呀，虽然说不是很脏啊，但机油的保护力太差。另外有8、9个摇臂滚轮表面已经磨损脱皮，需要换新的。车主说，最近一次换机油是保险续保送的。这边单排全部换新的啊，进气上去了啊，单独换一根进气凸轮轴，要瞄一个点。瓦盖打好胶水，涂好润滑的组装油，整个盖上去。记住了，打胶的表面，无论是缸盖还是气门室盖，都要洗干净。如果残留油渍就会漏油。为什么要换凸轮轴瓦架呢？因为机油用的差，润滑的差，所以孔内有磨损，严重了就会异响。新的凸轮轴支架必须要徒手推入，不能硬敲进去。如果硬敲进去，就会拉伤内孔。装上去之后依旧会有异响。如果凸轮轴斜了，可以用卡簧钳撑开再推入。角落里已经开始有油泥了，说明是最近才用到不是很好的机油。大修出去5年了，终于漏水了，水泵还得换呢。使用最新版的原厂铝合金泵头改进版水泵，水泵就安装在这个位置。旧的水泵已经拆掉了，漏水的痕迹洗干净，准备安装新的水泵。这种改进的原厂水泵，用个5年没问题。安装好水泵之后，把进气歧管装回去，工程量还是比较大的。现在的声音比之前小多了，但是还有异响。要风更好。不光是前部，后部也有异响。高压泵也废了，更换一个原厂配套的高压泵，价格便宜，品质和原厂一样。这个泵似乎好像是日立的，小日子的东西好像挺金贵的。安静了。这下前后都没有异响了，舒服了。现在安静了。完美交车再见。